情侣俩开心手拉手，情侣装表达浓浓爱意，但像的可不止衣服。两人身份证拿出来，后五码比一比，53234全部一模一样，但其实不止五码。两人除了开头的英文和第一个数字不同以外，后面八码全都相同。那个下个月可能要去玩啊，然后可能就要办保险嘛。身份证照片给我看，我看起来发现说哇。居然完全一样我本来想说买个情侣装来穿，他说哎，不用，我们有情侣身份证不错啊。两个月前才相识交往，事先不知情的两人等到要出门玩了才发现这意外巧合，但这几率到底有多低，找来数学老师实际算一算。那我后面总共有八格，总共八嘛，所以乘起来叫十的八次方，数学上叫亿，所以要完全相同代表在一亿种可能里面会有一种叫一亿分之一，几率其实非常非常低。身份证产生规则，第一码英文数字代表出生地的现实代码，紧跟着后面第一个数字是性别，男生使用一，女生则用二，第二到第九码是流水号码加检查码，后面八码全都相同的几率只有一分之一，这几率比中威力彩的2208万分之一和大乐透的1398万分之一，甚至是贝雷击中的70万分之一都还要低，小到不能再小的几率将两人意外都在一起，只能说这一切都是缘分啊。记者李世健、林家元、陈家豪、吴登利台报道。